推动民族品牌跨境出海，助力中国制造品销全球。大家好，欢迎来到国货出海优品推荐。爱美是女生的天性，别管是大油田还是敏感肌，总是想找到好用的护肤品来为自己的美肤事业助一臂之力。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来自广东欧德威尔生物科技有限公司的欧石南舒缓修护面膜。这款面膜薄薄一片，采用日本原装进口384蚕丝面膜，来自于日本旭化成株式会社，0.03毫米，轻至1克，薄如蝉翼，若雨清透，敷在脸上仿若人体第二层皮肤，结构紧密，网聚大量精华液。即使大力拉扯，蚕丝依然紧密相连，好膜材，蚕丝才会根根分明，可以快速褪红，全面修复肌肤屏障，舒缓炎症，对皮肤进行修复，促进创面愈合，可辅助治疗痤疮，抑制缓解皮炎，安全无刺激，能直接深达皮肤真层，补充皮肤所需营养，增强肌肤的自愈能力。针对中性、干性、敏感性、油性、色斑皮肤均可以使用。